第293集，文员一愣，啊，纳兰失笑道：“用膳呢？皇上不来了，难道本宫就不用吃饭了？”文员这才醒悟，连忙带着失魂落魄的下人们传膳。纳兰自己一个人吃了20多道菜，他今天的胃口似乎格外的好，精神也好，吃了很久才叫下人上了汤。随后3天，宴行一直忙于军事。晋安王妃赵纯儿当年战败之后退入南疆，纵然遭到诸葛岳的几番围剿，仍旧侥幸逃了去。而诸葛岳碍着赵彻的情面，见他不再攻打殿堂，也没有赶尽杀绝。可是近期西北却有消息传来，说晋安王妃的人马和关外犬戎人走动频繁，恐怕有变。一时间各种情报火速传往京城，大燕朝廷顿时紧张了起来。这3天，纳兰的病情几次反复，东南殿愁云惨淡，一片冷寂。这天晚上，已经3日不曾下榻的纳兰突然坐起身来，要文员将他那只放在柜子里的锦盒拿来。文员本想劝他不要操劳心神，可是见他神色坚定，也不敢再说什么。一只香檀色的锦盒看起来已经很旧了，并不沉，拿在手里轻飘飘的，也不知道里面有什么贵重的东西，竟然并排上了3把锁。文员用帕子弹去盒子表面的灰尘，不由得咳嗽了起来。只见那灰已经积得很厚了，也不知道放了多久。纳兰接过盒子，默默地看了一会儿，然后从枕头下面拿出3只钥匙，将盒子打开。文员伸长了脖子，只见盒子里装的竟是厚厚的一摞书信，有很多信纸已经泛黄，看起来年代十分久远。他不由得有些失望，纳闷地皱起眉来。文员去拿一只火盆进来。娘娘，您要火盆做什么呀？纳兰指着那些书信说道：“烧了这些。”啊，烧了！文员一愣，虽然他不知道这些信是什么人写的，但是只看皇后放的地方就知道定是十分重要，忙问道：“为什么呀，娘娘？为什么要烧掉？”纳兰若有所思，轻轻道：“不烧掉，还留给别人伤心愧疚吗？”文员显然没有听懂，可是却乖乖地听话走了出去。不一会儿就拿进来一只火盆，炭火噼啪作响，暖意融融。文员，你先出去吧。文员点了点头：“是，娘娘有事就叫奴婢。”殿门被关上，大殿里又安静了下来。纳兰拿起那厚厚的一叠书信，苍白的手指摩挲着下面那些不知道已经被他看了多少遍的信纸，目光渐渐柔和了起来。是的，姑姑说的对，他是个胆小鬼。什么长公主的尊严，什么怀送的目的，什么纳兰的姓氏，全都是假的，全都是自欺欺人的。他只是害怕，只是没有胆量，只是不敢跨出那一步。他不知道一切，那么当他看到他怀念玄墨，看到他对玉树、对允儿多加照料，他就会觉得甜蜜，就会觉得他还是重视自己这个义弟的，就会知道自己在他的心中还是有地位的。可是一旦他知道一切之后，却并未爱上他，那叫他情何以堪？他害怕，他没有勇气，他害怕一切挑明之后，他也只是微微震惊，却无法回应他所期盼的感情。他害怕自己孤注一掷之后，却还是无法同他心底的那个人一较长短。他害怕真相摆在面前之后，他还注定是失败的那一个，却连继续幻想、继续做梦的权利都没有。最起码现在，他还可以骗自己说，自己和那个人是一样重要的。看吧，他就是这样懦弱的一个人，明知道是自欺欺人，却还是要顽固地坚持着。可是，又能怎么办呢？他的爱情就是一棵不结果子的树，他害怕秋天来临的那一刻，所有的固执都留在春夏，这样就不用去面对那惨淡的结局了。他拿起一张泛黄的信纸，墨迹淋淋，他的手高高举起，指尖苍白纤细，信纸放得久了，已经又薄又脆，发出清脆的声音。突然，纳兰轻轻地松开了手，信纸滑落。火盆里的火舌顿时扬起，一下将那张他已经珍视了很多年很多年的书信吞没，转瞬之间就化作飞灰。当年派玄墨去东南，
他并不是想害死他，也并不是想要夺他的兵权。当时淮宋积弱，各方军队蠢蠢欲动，他有意借雁北之力挽救纳兰氏，挽救淮宋百姓于万一。可是朝野上那些对江山有益和愚忠的朝臣却不肯答应。那个时候，谁将国家献出去，谁就是叛国的逆臣，谁就会遗臭万年，永世不得翻身。他只是不想让数代忠贞的玄王府替他背上这个骂名，才将他远远地调离中央，并且害怕他的手下清兵会有所聒噪。若是部下群起进言，就算玄默不肯答应，将来燕洵亲政，燕北的大臣也会为玄默罗织罪名。所以他才调走他的部下，让他去统领和他完全不相干的东南海军衙门。然而他千算万算，没料到东南贼寇会趁淮宋内乱而联合起来攻打东南衙门，也没想到玄默以堂堂亲王之尊会亲自披甲上阵冲锋杀敌。想来他会有今日也是报应。他从政多年，手上染血无数，一到圣旨便是千万颗人头落地，从来落子无悔。他明白，他全都明白。所以当他看出来他每月都在算着日子来到他的宫殿之后，他就突然明白了，他不想要他为他生下孩子。纵然他曾经为了稳定朝野答应过淮宋群臣，定会保住宋臣的地位，定会让下一代燕皇身上留着淮宋的骨血，但是这件事上他却不愿再去勉强，也不愿将他们的一切都烙上政治的标签。这是他人生中唯一的一次任性，以后的每次临幸之后，他都会吞下苦药，将一切他所担忧的扼杀掉，直到后来他来的次数越来越少，而如今他已是2年未在东南殿过夜了。他这一生所求的都如指尖流沙，越是想要握紧，越是事与掌心，如今已经什么也不剩了。火舌蔓延，一封封书信被烈焰吞没，大火烧掉了他们相识的最后凭证，一点一点连同他这支离破碎的人生一同付之一炬。有的爱是甜蜜，有的爱却是背负。他自己辜负了玄默，一生愧疚，如今他就要死了，又何必让他知道一切然后一生愧疚于他。他这一生已经足够苦了，他又何必在累累伤口上再撒上一把盐。烧吧，都烧掉吧，世人都到富贵荣华，都到权倾于世，可是唯有他知道，唯有他看到，那满目锦绣之下隐藏的是怎样一颗累累伤痕的心。不是不够爱，只是爱不起。他和他都一样，背负着太多责任，背负着太多使命，任性不起，冲动不起，热血不起，更天真不起。烧吧，都烧掉。浓烟升起，他开始低沉的咳嗽，有新热的液体缓缓流下，依稀间似乎还是那年春花如繁，百里粉杏飞扬如初晨云霞。他衣锦飘飘，立于三月春园之中，蓦然回首，眼眸若星，嘴角含笑，打趣着望着贸然闯入的他，眉眼细长，目光炯炯，轻笑着问，迷路了吧？哪个宫里的？他一身男装打扮，脸蛋涨得通红，鼓足了勇气开口，声音却仍是极小的，我是淮宋安陵王之子，我叫玄默。也许一开始就是错的，少华春玉，明艳晨光，终究还是被这场颠沛流离的乱世尘烟附上了沉重的皑皑土灰。天空明净，却也早已不是当日的云朵彩霞，看不见的刀光剑影一重重割去了当初曾经的年少天真，留下的不过是残垣断壁，在暗夜中闪烁着暗黄的斑影，可笑的对那些逝去的简单岁月固执的念念不忘。他的一生唯有两个人是最重要的，一个已经被他亲手放逐而去，另一个却终将成为他最挚爱的兄弟，永远地活在他心底最柔软的地方。只可惜这两个人一个也不是他。大殿里灯火辉煌，可是在他看来却好似隔了一层暗红色的纱，蒙昧阴郁，暗淡无光。这一生坚韧执着，几番风雨终究化作一场无声的酸痛，落在冷寂的深宫之中，
万千生灵，雪雨腥风，尽皆静静地被一双素手翻转。如今回目，只觉得疲倦沉浮，刹那芳华，浮生若梦，悠然落入茫茫归墟。掌中信件蓦然间若雪花滑落，轻轻飘荡，散落一地。火盆中黑灰倒卷，呼呼作响，悠悠上窜，吞吐着苍白的火舌。他枉然一笑，手腕无声垂下。燕太祖开元五年12月初4夜，大雪，皇后纳兰氏薨于燕离宫东南殿。皇上，内侍在身后低声说道：“找到了。”燕洵缓缓回过身来，东南殿如今已经空寂下来，大殿里空无一人。皇后丧期已过，东南殿的旧人都已分配各宫，如今留在这里的只有两名年迈的内侍，负责一早一晚的洒扫。打开合卷，是一件乌金色长袍，上绣青云纹图案，两颈有着小团福字，看起来简约华贵，只是左边的袖口处有一道口子，已经被缝合，若是不仔细看，几乎看不出来。燕洵在那里默默地看了许久，终于抬起头来，将衣服交给下人，说道：“回宫。”是。一众下人跟在他的身后，大殿的门大敞开，寒冷的风吹进来，扬起满地细小的灰尘。殿外的阳光有些刺眼，他微微地眯起双眼，站在门前，忽然回过头去，看向深深帷幔后的那方软榻，似乎还是一月前，他坐在那里，轻声地问：“今天晚上，臣妾吩咐厨房多做几样好菜，皇上你还来吗？”阳光刺入眼底，让他的心突然变得苍凉，仅仅是一时的耽搁，不想却成了永别。他的眉轻轻地皱起，又缓缓松开，一点一点地消泯了那丝悲凉之气。抬脚就要走，突然嗅到远处的一丝烟尘之气，他转过头去，却是极远处的一个拐角，一名小宫女蹲在那儿，正在烧着什么。他微微一愣，带人就走过去。那名宫女见了他，顿时一惊，整个人跳起来，连忙跪在地上请安。燕洵看着他，微微皱起眉，说道：“你是以前皇宫里的文员？”“是，奴婢是。”“为何在这儿？”“这是皇后娘娘的旧物，娘娘去前说过要将这些杂物都烧掉。这些日子奴婢被调到了安平娘娘处，一直没有时间回来，今天得了空就回来料理一下。”燕洵见文员穿着一身低等奴婢的衣衫，脖颈上还有淡淡的红痕，知道皇后去了之后，他宫里的旧人定是在别处受了欺负，默想了片刻，问道：“你家在何处？”文员一愣，没想到皇上会问起这个，连忙答道：“奴婢是跟随皇后娘娘来的，奴婢的家在宋地。”“家中可还有人？”“回皇上的话，家中还有老父老母，三个兄长，两个姐姐，一个妹妹。”燕洵点了点头，对一旁的下人交代道：“传令司奴局赐他四品赵荣女官职位，向正五品朝官俸禄，另赐黄金百两，即日就出宫，送他回乡吧。”“是，奴才记住了。”文员似乎是听傻了，就那么跪在那里，久久也不说话，反而是那名内侍笑着说道：“赵荣女官高兴的都傻了，还不领旨谢恩。”文员的眼泪顿时夺眶而出，一个头就磕在地上，大声叫道：“多谢皇上天恩，多谢皇上天恩。”燕洵不作声，目光在那满地白纸上淡淡扫过，终于就这么的转身而去。雨停了，天空那么蓝，蓝得如一汪碧水，风从远处吹来，卷起一张信件，就那么轻飘飘的飞起，穿过火舌，信尾曲卷，微微烧了起来。那封信就那么飘荡在风中，向着那人远去的方向追去。很多年前，在一盏孤灯之下，垂死的将军用尽最后心力，勉力提笔写了这封信。这封信经过了很多人的手，然而却没有任何人觉得不妥。那只不过是写给燕北大皇的一封普通信件，上面详述了怀宋在大夏边境的屯兵兵力，后方常驻军队，各位边境将军的脾气秉性和优点缺点。然而当今世上能看懂这封信的只有三个人，
而其中的两个都已经不在了。刚劲有力，笔走龙蛇，上书玄墨的大名和印玺，可是字迹却绝不是那个与燕洵通了很多年信的故人。第294集，风继续吹，那封信追在燕洵身后盘旋着飞舞着，火舌一点点地从后面蔓延上来，烧过了信头，烧过了问号，烧过了请安，烧过了一半，风突然猛了起来，那封信呼的一下高高的飞起来，眼看着就要越过前面的那人的身影。然而这时一棵梨树突兀地出现在眼前，信纸高高地挂在梨树之上，只差一个身位就能赶到那人的面前。燕洵微微一愣，他静静地看着那棵树，想起来小时候他就是在这里第一次见到了玄墨，那时的他迷了路，傻乎乎地到处乱走，一张小脸急得通红，像个害羞的小姑娘。皇上，内侍轻轻地叫。皇上，燕洵回过神，嗯了一声，转头就向着宫门而去。火舌一点点蔓延而上，在那株梨树的阻拦下，将那封延迟了五年都没能送出去的书信一点点地吞没，终于只剩下一段软软的黑灰挂在树梢之上。风过处，扑簌簌的零落成万千飞灰。极远处，人就在哭泣的小宫女拾起地上的其他信件，全都倒进火盆里。大火呼啦一声烧得老高，扬起鲜红的火焰。纵然情深，奈何曾经是这样，从来都是这样。史料：开元六年，纳兰皇后寝陵竣宫，坐落于燕北落日山以南。23年后，燕太祖驾崩，葬入太极陵。太极陵位于落日山以北，与纳兰皇后寝陵遥遥相望。赤水支流千华江流经此地，贯通两陵。因寒冬飘雪，落于江面之上，类似梨花。当地人又称此江为梨花江。便是天塌下来，也不能离开，因为在他的肩膀下有他爱的人。冷冽的风吹过眉梢，年轻的赤候坐在马背上，背脊却已经弯曲，十多支利箭插在他的背上，可是他却并没有倒下，而是将长矛绑在马背上，矛尖刺入自己的胸膛，强撑着这具已然死去的尸体端正地坐着。在他的胸前，铠甲被撕碎，暗白色的胸衣上以血写着几个大大的血字：东南方30里，轻骑兵10000。诸葛月默默地看着这个年轻的战士，他缓缓地低下头，很久之后轻声地说道：辛苦你了。扑的一声，负重许久的枪头突然刺穿了胸膛，暗红色的血沫从背后溢出，年轻的士兵蹙下马背，战马哀鸣一声，低头舔着士兵的脸颊，徘徊着哀鸣着。王，身形彪悍的亲卫将军奔上前来，手抓着一个瘦小的老头，大声喊道：找到他了。老人已经60多岁了，在这个时代能活到60就算是高寿的寿星。他很瘦，但是精神却饱满，纵然此刻狼狈不堪，仍旧没有颓败之色。诸葛月上下看了他一眼，然后缓缓点了点头：先生气色很好，看来足以应对长途跋涉的辛苦。你青海乃蛮夷之地，教化不通，茹毛饮血，老夫乃读书人，怎能……诸葛月眼风一转，细长的丹凤眼明亮摄人，他的声音不急不缓，可是却带着说不出的威慑力：本王千里相迎，重兵开道，看来先生还是觉得本王诚意不够啊。这句话说起来云淡风轻，可是里面蕴含的杀气却让高青竹顿时愣在当场。青海出兵翠微，这一路穿州过省，气势腾腾地杀过来，一路上抛下了多少条人命，如此诚意，谁还敢说他诚意不够？送青竹先生上车。是。茂林城城门完好，几乎未做什么抵抗，就开门放了青海军进门。如今西蒙动乱，红川高原厮杀不休，大夏皇族退居北地，燕北骑兵进驻帝国国土，占据京城。只是各地的守军虽然名义上已经投降燕北，
但是一些小地方的守卫还是以前的下官，所以相对于侵略者的旨意，诸葛月这个曾经的大夏兵部司马怎么看怎么更亲切些。青海军进入茂林城的时候，当地的百姓还以为帝国军队开始反扑了，很多男人举着刀子和斧头来从军，百姓们更是拿出家中的大米白面来犒劳军队，大街小巷敲锣打鼓，喜气洋洋，丝毫看不出这是一座被攻陷的城池。王，郭准背着一柄厚重的大刀跑上前来，抹了一把脸上的灰尘，大声说道，燕军快到了，我们怎么办？诸葛月眼望着东南方，面色不变，语调低沉地说道，战。一时间全军之中都传出了一阵欢呼声，这群彪悍的青海精锐从翠微关出发当日就一直小心潜行，逢战必退，一路疾驰赶路，也实在将他们憋坏了。此刻听到终于有仗可打，人人兴高采烈，大声欢呼了起来。然而傍晚时分，燕军终于赶来，可是却没有发动进攻，反而将城池围起来，不发一兵一卒。诸葛月知道他们必是在等待援军，一旦援军赶到，对他将会是非常不利。当天晚上还不待燕军排好阵型，青海军就冲出茂林，三次冲击之后，青海军依靠自身超强的灵活性，硬是在燕军的左右后方撕开了一个口子，杀出重围。燕军这10000人并不是正规军队，而是听闻茂林告急，从附近的几个后备军营抽调来的后备军，突然遭遇青海精锐，自然不敌。一时间大燕境内西南三县烽火高燃，各处守军如刀尖般的精锐进出，奈何青海军战马脚程极快，很多军队匆忙赶来，却只来得及看一眼青海大军所过之处扬起的漫天尘烟。这一天终于来到了最后一道关卡，苍明山。过了此山就是青海翠微关的领地。前一天晚上，青海军的战士们全都将刀枪擦亮，等待着最后一场硬仗。诸葛月穿着一身森冷的铠甲，站在苍茫的月地，高高的举起手腕，一只雪白的鹰落在腕上，乖巧地伸出一只带着信筒的脚，展开信纸，某人那啰嗦的令人发指的书信就洋洋洒洒地跃入眼底。好在通篇读下来也有他想要知道的消息，他将书信反复看了两遍，然后放在怀里，感受着那几个字上带着的温暖的触感，像是寒冷的冰天雪地抱着一只银色的暖炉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逆鳞，有的人是金银，有的人是权势，而他的却只是一个人。他从不是善良的人，只是为了他才甘愿收起锋芒，但是这并不表示他已经忘记了怎样去杀人。他缓缓地仰起头，漆黑的苍穹那么低，心子寥落，似乎伸手可触。风从极远处吹来，隐隐带着青海的味道，他的心很安静，像是青海的草浪一层一层地涌来。第二日，苍明山下陈兵8000，不同于之前遇到的大夏疑兵和新招募的预备役，都是燕北的本土士兵，是在刀锋和雪雨中历练而出的钢铁之军。边寨的风总是冷硬的，吹过苍茫的大地，掀起一片飘蒙的高翠。青海的战士们绑紧了手腕的黑缎，握紧狼刀，冷冷地望着对面的敌人，浓烈的战意在战场上升腾起来，连经过的风都带上了一丝若有若无的铿锵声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苍明山的守军突然传来一阵有些慌乱的波动，马背上的诸葛月缓缓皱起眉来。只见不一会儿，苍明山的守军缓缓向两侧退去，沉重的关口大门缓缓地打开，一道宽敞的大道摆在青海军的面前。他们干什么？军队中有人小声地说道。一定是陷阱，燕北狗在使诈。人群纷乱，所有嘈杂的声音像是沸腾的水，一波一波地涌起。诸葛月望着对面一言不发的燕军，默默地皱着眉，也不说话。时间在这样诡异的环境下缓缓流逝，燕军方面悄无声息，青海军也默不作声。高至膝盖的青草缓缓摇曳，随着风一波浮动着一波。诸葛月的马蹄缓慢的但却坚定的上前一步，郭准紧张的拦在前面，急切的说道，王，小心有诈。他们敢在本王面前打开城门，
难道本王连走过去的勇气都没有？诸葛月的声音极低，并不如何振奋人心，可是一瞬间所有人的斗志都似乎被点燃了。他昂首轻笑，剑鞘横指，淡淡地看着所有青海的战士，朗朗说道：谁敢随本王走过去，末将愿往。一时间所有的青海军齐声高呼，声音如雷，震得大地一阵微颤。3000名青海军跟在诸葛月的身后，马蹄如飞，就这么飞驰向那座巍峨的城门。1000丈、500丈、300丈，近了，越发近了，近的甚至能看到燕北军人的眉眼刀枪，看得到他们眼底的战意和锋芒。然而没有人拔刀，没有人呼喊，他们就这样呼啸着穿过了苍明山的关口，越过了那座本应该抛下无数尸首才能叩开的大门。苍原如也，沉重的大门在他们经过之后缓缓关合，漆黑的战旗招展在高高的城门上，似乎是什么人的眼睛在目送着他们远去。诸葛月默默地看了2眼，随即调转马头，对青海本土将军郭准说道：传信给月妻，带人马回来吧。郭准微微一愣，为了配合此次行动，月妻将军和贺萧将军带着30000名死士早已潜入真皇城附近，只等这边情况一有变，就立刻攻打真皇，配合大夏参与军力，分散燕北视线。如今这样轻而易举地让他们回来，不是浪费了之前的一番布置了吗？可是他什么也没说，只是迅速地吩咐下属照办。前方层云散尽，青海已经在望了。大夫刚一退下，诸葛月就走了进来。朱漆丹木的大殿充满了安神香的香气，他随手挥退侍女，径直走到床边，沿着床沿坐了下来。他瘦了许多，几乎脱了相，本来眼睛就大，此刻看起来越发大了。走的那天，梁少卿来看他，还笑话他像林子里的大眼睛猴，他生气地拿枕头去扔他，却连枕头都拿不稳。他睡着了，呼吸很平稳，刚喝完药，气息也匀称了许多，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。诸葛月觉得经了老不死的大夫的守候，就连气色看起来也好多了。他一路拼杀，硬生生用鲜血铺开了一条路来，一路上心急如焚，夜不能寐，却直到此刻全部化作了心底这一瞬间的欢愉和安慰。还好，他在心底默默地感叹，承认了那份在平时死也不会承认的害怕。还好没事。一旁的婴儿床上突然传来一阵细小的声音，他转过头去，却见一个小小的孩子正侧着脑袋趴在那儿，瞪着一双又圆又大的眼睛望着他。这孩子的眼睛黑漆漆的，像是熟透的葡萄。他还太小，连脖子都是软绵绵的，直不起来，两只小拳头却很有劲儿，紧紧地握着，望着这个在他娘亲床边偷偷摸摸的家伙，皱着还没有眉毛的眉头，很是严肃地瞅着他。诸葛月和自己的儿子对视着，这种感觉一时间有些奇怪，没有经验的他一时之间甚至不知道该用什么表情。他竖起一只手指放在嘴边，示意他小声点，不要吵醒他娘亲睡觉。孩子却明显有点不能领悟这个复杂的手势，也许是饿了，他很自然地捧起自己的小脚丫，极熟练地塞进了嘴里。诸葛月眉头一皱，心道这是什么习惯，也太不卫生了。长长的手臂伸过去，一把就将孩子嘴里的脚丫拽了出来，然后用充满警告意味的眼神看了他一眼。婴儿虽小，但却能敏锐地分辨出别人对他的态度，所以下一秒毫无意外的，满心不满意的青海小世子张开小嘴，以魔音穿耳的架势放声大哭了起来。一时间，丫鬟、侍女、奶妈、侍从、大夫全都如同豆子一般从大殿的各个角落里冒了出来，就连熟睡中的楚乔也顿时惊醒，一下坐起身来。怎么回事？小世子尿了吗？快传大夫。小殿下不哭不哭，你看看这是什么。一群下人十分没礼貌地将某人挤了出去，孩子的眼睛在人群中转了一圈，最后停在母亲的脸上，很是委屈地扁着嘴，伸出两只胖胖的小手，抽抽搭搭地哭了起来。楚乔将孩子抱在怀里，看了一圈，这才注意到久别重逢的丈夫，可是却柳眉一竖，怒声说道：“你欺负儿子？”“我没有。”
诸葛月矢口否认，说着就要上前来，可是就像是为了否认他的话一样，孩子一见他走过来，哭得更大声了。你还说你没有？楚乔瞪着他，你这么大的人了，还欺负小孩子？诸葛月气得七窍生烟，这小子到底是不是他儿子？看他那眼泪鼻涕都蹭在楚乔洁白的衣领上，他就怒火中烧。搞什么？他出生入死，万里迢迢地为他们母子俩寻医问药，他们对他就这种态度？殿下，您身上风沙太大，大夫说让您先出去。